欢迎加入1800新闻1.0的新闻直播。大家好，我是王心颖，欢迎各位观众朋友加入我们的 YouTube 直播，在留言区跟我们一起聊天聊新闻。首先我们先带大家来看到，在桃园今天上午的时候，有一辆计程车跟大货车发生了擦撞，而这辆计程车被撞到整辆翻覆，乘客跟驾驶好险都是轻伤。而就在昨天晚间，也有多元计程车驾驶疑似是因为身体不适的关系，车辆失控爆冲，直接撞断了消防栓，又再撞上了路边停放的2辆汽车，还好没有波及到人。计程车沿马路外线行驶，左边是一辆大货车，只见2辆车越靠越近，计程车被擦撞，往右偏移。被撞后失控，撞上路树，整辆计程车翻覆，横躺在马路中间。事发在桃园国际路2段与慈文路口。11号上午10点多，许姓大货车司机沿国际路往大清西路方向行驶，原本行驶在中间车道，却突然向右偏移，擦撞外侧车道的计程车，导致计程车翻覆。驾驶与乘客轻微擦伤，员警获报，立即赶抵现场。还好，计程车上2人都没有生命危险。后续警方出动吊车把计程车翻正，经检测双方都没有酒驾，详细肇责还要厘清。而同样在桃园还有另一起车祸，一辆白色轿车沿骑楼边缘爆冲，先是撞到消防栓，再往前撞上路边停放的汽车。附近民众听到巨响，纷纷上前查看。肇事的是一辆白色多元计程车，车头严重变形，而被撞的灰色休旅车左后方钣金被削掉，轮框直接断成2半，而还有另一辆黑色休旅车也被撞到前轮歪斜，消防栓更是直接被撞断。然后最后面那一台撞了那个他自己的前面受损，这个保险杆啊什么什么的那些受损。车祸发生在中坜中正路上，10号晚间7点多，44岁林姓多元计程车驾驶沿民族路往中正路直行，疑似突然身体不适，车辆失控向右偏移，先撞上消防栓，再撞上灰色休旅车，结果撞击力道造成休旅车往前冲，又撞上另一辆车。事故现场满地都是车壳碎片，3辆车受损严重，无法行驶，必须出动吊车一一脱离，所幸无人受伤。现场无人受伤，零难9车子为0。行车途中如果感觉不舒服，务必立即将车辆停在安全地点，寻求协助，避免因为一时的身体状况引发严重事故。这回猛烈撞击造成3辆车损坏，驾驶后续恐怕得面临不少赔偿。TVBS 新闻林志伟、陈璇桃园采访报道。好，我们也知道大陆现在电动车市场可以说是越烧越旺，像是小鹏汽车，他们现在端出了新款，就是要跟小米汽车来正面对决。而行业巨头比亚迪，他们近期有一辆电动车遭到了闪电连环劈，但是车体却没有什么大碍，这也被大陆网友封为避雷传奇。比亚迪 SUV 雨中行驶，突然一道闪电直劈下，接着立刻又来第2、第3发雷击，瞬间火光四溅，整台车停在原地动也不动，吓坏现场目击民众。哇，有点差哦！它的劈下来那一瞬间，我那个有明显的那个震感，然后那个车就一直不动。这起恐怖雷击案发生在广西北海服务站，多亏法拉第笼效应，尽管电动车连扛3道闪电，但电流顺着车身释放到地面，车内的乘客安然无恙。我们的汽车它本身也是由金属制成的，那么其实它就像是一个天然的法拉第笼，电流经过车身，再由我们的轮胎导向大地。那么这个时候呢，在车内的内部人员，它是相对来说是安全的。比亚迪公关总经理也将这场避雷传奇 PO 上社群平台，透露这台电动车遭遇雷击时启动断电保护功能，因此电池、电机等核心零组件都完好无损，只有车顶有些许的灼烧痕迹。大陆网友调侃，这是被老天爷认证的安全车型。大陆新能源车话题不断，不止比亚迪的雷劈不倒，小鹏汽车也端出新作 P7 系列抢攻市场，最长续航可达820公里，外观跑车化，要与小米 U7 正面对决。而小米则将目光锁定特斯拉，新能源车厂竞争战火仍在持续升温。TBS 新闻总蔡一杰综合报道。好，居然是搭飞机搭到狂扇风，拿电扇，甚至直接吃冰块消暑。这是长荣航空从北京飞往桃园机场的 BR715航班。
有旅客在飞机上就说，真的是等了3个小时都完全没有冷气，机上的温度将近40度，让人非常的崩溃。长荣航空就回应了，这是因为班机讯号异常，返回登机门检修，当时也有提供冷气车使用，造成旅客的不便，也表达歉意。那扇子有够大只哦，这有电扇，对，现在有多热？很热，很热吗？我快出海了，你快出海，我已经出油了。大扇子、小电风扇、机上安全须知卡全拿来扇。你有多热？超热，脸红了。有了，你也太热了吧！你快，我的天，我快挂了，我真的好热。飞机上没冷气，热到脸涨红，脖子刮出汗水。吃冰块哈，是不是在吃冰块？这是不是在吃冰块？对，哎对。狂嗑冰块还是热到头昏，旅客们在飞机上热等3小时。旅客刘小姐说，登机就已经延误，上飞机又等，准备起飞还闻到烧焦味，回到停机坪很崩溃。那我们这一班还烧焦味，我们关了3个小时，还硬要飞。所以话有说，氧气罩如果落下来的时候，请各位就要带上。然后我们就说，我们现在是要赌吗？BR715北京飞往桃机原定8月10号晚上7点50起飞，晚间11点降落，延误到11号凌晨0点23分起飞，3点半才降落。其实这架航班从桃园机场飞往北京的 BR716同样也延误，没冷气，还有旅客拿湿纸巾贴额头降温，再拿卫生纸擦汗。上一个班机更可怕，他们已经大汗，因为他们是中午，所以那个翠的文这一个班机，他们40度，我们可想而知，他们的汗就是一直狂冒。也有 BR716旅客说，根本集体3温暖，头晕又想吐。旅客理解空服员很无辜，机上没冷气，大热天坐着干等，这处理 SOP 难接受。我们会重新的下飞机，然后呢再重新点旅客的人数，再行上飞机。如果修复的时间是很短暂的，会让旅客待在原机上面等候。长荣回应讯号异常，返回登机门检修，提供冷气车，避免旅客上下机使航班延误过久，在机上等候共延误近2小时。TVB 中文曹日仁综合报道。日本台湾交流协会近期在官网上发出了公告，点名日本旅客在台湾观光的时候遭到偷窃的事件频传，也呼吁日本民众务必要提高警觉，尤其来台湾旅游的时候，特别在夜市、九份、永康街以及台北中山区的周边要特别小心。娃娃机台上泡泡玛特，窃贼锁定摸了就走，地点还在人潮众多的夜市。同样是窃盗案，女小偷躲进店内死角，衣服拿了就走，地点是北市中山区，这里也是旅台日本游客遭窃的热点地区。Taiwan is a safe country, so I really enjoy to travel this country. 会ったことないです。台北市热门的窃盗地区，不只有人来人往的中山区，就连永康街也被点名是其中之一。日本在台协会点名夜市、九份、北市永康街和中山站周边有多名日本游客成为扒手目标。赴台旅游的日本民众务必提高警觉，妥善保管护照、钱包等贵重物品。そうなの？ Really? No. ジャパンの方がメニューだよね。I think it's Tokyo is more dangerous. Yeah. Taiwan is very safety. No problem. That's beautiful country and safety country. 場所はスリが多いと指摘されてるんだって。知らなかった。尽管日本游客对台湾治安有信心，但偷盗扬名日本，可让台湾颜面无光。TVB 的新闻李明辉、李宗泽台北采访报道。提醒最近有要去日本的观众朋友要多注意了。日本的九州从昨天开始就下起了暴雨，导致很多地方出现了积淹水的情况，甚至有旅客还得光着脚丫提着鞋子走出饭店涉水出来。而在交通方面呢 ，JR 新干线还有飞机都因为大雨而停摆，不少人行程都被严重的打乱，甚至还被迫得要在车站多睡一晚。天哪！各位淹大水了，他们的水闸门怎么不见了？叫大家撤退！这客人也太狼狈了吧！旅客光着脚丫抱着小孩，手上不仅拿着鞋子，还提大包小包，慢慢从饭店内走出来。
车辆减速慢行，但还是溅起大量水花。日本九州暴雨下不停，首本市中心多处积水淹过脚踝，甚至水还流进饭店大厅里头。这2天的九州都在下暴雨，除了福冈之外，像我们来到熊本这里是直接短延时强降雨，造成了很多地方有积淹水。这样子的暴雨大概下10分钟，水就直接淹上来了。这场暴雨也导致交通延宕 ，JR 新干线停驶，甚至还有许多人直接打地铺，被迫在车站睡一晚。站务人员也逐一发放面包、水以及毛毯。就沿途走走停停，走走停停，最后到广岛的时候，车长就来赶我们下车，等了2个多小时吧，人超多的。从坐新宇航空变成坐廉价航空，心里有点过于不是很开心。大雷雨也酿成福冈机场班机延误，旅客抱着行李坐在机场地板上，不少人在暑假期间出国旅游，却因此被打乱行程。福冈市中心的电铁其实就已经有中间莫名的停下来，然后也不是什么就是到站啊什么，就是不知道是因为雨太大还是怎样，然后就突然停下来，大概3到4分钟，瞬间的强降雨就算了，然后风还超大，就是跟台风一样。旅客们被困在当地，甚至只能自费花钱重买机票，只希望不要再下起突如其来的大雨，让大家出游好心情和行程通通泡了汤。TVBS 新闻陈建明、刘冠琦综合报道。728的这一场豪雨，当时造成很多的光电板淹水。那么现在在云林口湖一半的光电厂到现在都还是淹水的情况，而且还波及到了民宅。有90多岁的阿嬷还没有办法回家，目前由子女先接回去。居民都说，如果再这样下去，都要养蚊子了。放眼望去，汪洋一片。这不是沼泽湖泊，是在渔温或者农地上种电的光电厂。728到现在已经2个星期了，水还没消退。围篱因为淹水，有的垮下来，道路变成了水路。远远看到红色大门的那一头，原本住着90岁的阿嬷，现在还无法回家。云林口湖有30处太阳能光电厂，其中大约有一半目前还淹成了水池，水深甚至有50公分。除了影响民宅，他们还担心有漏电的问题以及环境卫生。这个环热空间拢会产生滋生这棒糖的造成的传染。口湖的光电厂超过80%在下雨的时候会积水，排水系统不良，依靠日照蒸发。业者表示，台风过后就安排抽水。这处光电厂在地层下陷专区，以至于排水的速度有限。积水能不退它大概我们会稽查。相关的积水排水路是不是有问题？县府表示将邀集相关单位会勘，商议解决的方案。已经过了2个星期，再拖下去，不知道积水先退还是先养出了蚊子。TBS 新闻张崇敏、吴淑平云林报道。好，我们知道现在又有台风，也就是杨柳要靠近台湾了。现在花东的农渔民赶快就要动起来，渔船靠港绑绳固定起来，而农民当然是忙着要采收。不过在花莲的鹤冈文旦，其实在2周过后就是最佳的采收期。现在农民打算要赌一把不采收，当然也希望这杨柳台风可以适上一点，不要带来太大灾害。趁着台风杨柳还没来，渔民赶紧出海捕捞，带回一箱箱满满渔获。因为明后天台风靠近，海流不稳，就不宜出海了。前2天都没出港，还老地地敲流水，下面流水很强，就没有出港。随时紧盯台风动态，花莲渔港还有台东的富冈渔港也陆续有渔船停靠防台，船员整理渔具。预计明天开始绳索固定，加强防护。而这几天要到花莲赏金的游客也得要注意了。我们早班的没有什么问题，那晚班的部分我们再看状况。如果到下午3点多4点浪太大的话，就不出去。我会提早宣布，让我们有些防范。而要加紧防台的还有农民们，台东木鳖果还没到采收期，需要套袋保护，还有农民怕棚架倒塌，赶紧收网。而花莲文旦农也传雷弹，因为瑞穗鹤冈文旦即将进入最佳采收期，但文旦要2周后品质口感才会到达高峰，因此农民这回决定不采收了，要跟老天赌一把。产量大概占了全台湾25%左右1/4。那如果说造成一个损失的话，那
台湾今年这个可能会造成没有文旦可以食用的一个状况。今年中秋能否吃到好吃文旦，就看台风杨柳能不能适向点了。不过，同样很两难的还有台南后壁的芭乐农，赶紧放置价支撑果树，加紧采收，但能采收的芭乐很有限。杨柳来，我看此书不到1成啊。因为剩下2成了，采下来的有9成，早在戴纳斯台风期间就被雨水泡烂了。现在仅剩2成芭乐，又遇到杨柳逼近，虽然无奈，但还是得多少采摘，做好防台准备，减轻灾损。TBS 新闻南部综合报道。好，这杨柳台风现在正朝着台湾在靠近当中。这一次呢，东半部是首当其冲。气象署预估最快在今天深夜就会发布海上台风警报，而可能在明天中午发布陆上台风警报。也预测在周3中午左右，这杨柳台风有可能就会从南花莲这一带来登陆，而在周3这一天影响是最剧烈的。现在呢，最高几率会登陆的地点会落在南花莲、台东的这块区域。杨柳台风步步逼近，持续朝台湾东海岸袭来。最新一报路径显示，它又更往南修，目前依然预估最快周1深夜发海警，周2中午到下午发陆警，距离中台也只剩1步之遥。周3的白天近中午的时候呢，它的中心就可能抵达到我们台湾的比较偏向是南部花莲这块区域的地方哦。而到了夜间的时候呢，就会开始出海。杨柳一路南偏，气象署预估南花莲到北台东登陆几率最高，青台几率也再有变化，台北27%，宜兰36%，而绿岛93%，嘉义最高达94%，台东云林92%，屏东和台南、高雄也都破8成。风速呢跟强的降雨都是非常集中在它的暴风圈这个范围内哦，所以当它登陆的过程当中呢，势必对这个登陆地点的附近造成比较明显的强风跟豪雨。尽管路径还有变数，但大多都是东向西穿越。气象署说明，这属于第3类。上一个类似路径是去年10月康瑞台风，当时对北东地区造成剧烈降雨。另外还有1992年欧马台风也很类似，这种路径占历史台风12.72%。依照目前走势，气象署示警，尽管只影响1天，但周3雨很大，花东南部山区豪雨以上，宜花东南部局部大雨或豪雨。周3下半天它就逐渐离开，周4各地短暂雨，但水汽还是多。花莲、台东以及它行经过程当中抵达出海以后呢，在比较偏嘉义以南的区域也有非常明显的降雨。周3这天，东部、西部沿海澎金马将有9级以上强风，近中心花东浪高5到8米，全台都得严加防范。TBS 新闻刘成章、慧仙台报道。好，台风要来，恐怕又要下雨了。那么下雨出门，大家最担心的恐怕也是包包可能会湿。但是我们来看到的是宜兰苏澳有一名防水包的设计师，他靠着创新的设计拿下了法国雷霆发明展1金1铜的成绩。事实上，在现在户外活动风气越来越盛行，所以防水包已经成为很多人外出的首选。市场上现在也出现了很多功能性而且价格亲民的防水包款式，满足大家不同的需求。我的作品，而且不止这些，我作品非常的多，都是包包类，都是防水包。摊开这些包包，全部都是自己设计的，从小包包设计到大的模组化防水包系列作品。43岁的刘怡中是宜兰苏澳的返乡青年，一举拿下法国雷霆发明展1金1铜的双重肯定。在打开之后，他们会有一些 Bravo 呼啦啦这样，对，它是这样放上来，对他们有称赞。然后再来放刀子啊，放锅子啊，然后再来这边放砧板，展示出自己最引以为傲的设计，不只是一个防水包，还能生产出更多小包。这些获奖的作品是组合式防水袋，左右两边配有双隔绝舱，就像潜水艇一样，空间独立防水。拉链也有气密设计，一共获得3项发明专利。随着现在大家热爱出游，防水包也成了首选。要压缩它的空间，或者减少体积，就可以从这边泄气。泄气完之后，再把它卷起来。户外用品店都有卖防水包，不过市面上大多采一体式设计，不同的户外环境也有不同的包包可以使用。因为一般的后背包不防水，骑车族的话就可以使用这个，对，或者是登山的。登山的话，他们攻顶包的话可以使用这个。
直接有防水的后背包。不管通勤、出游还是登山探险，越来越多人使用防水包。现在不只有创意变成实用的设计，还有普遍价格相对便宜的防水包，让大家能方便使用。体育新闻综合报道。好，相信很多人非常关心这杨柳台风的动态，它越来越靠近我们。当然，今天的气象时间，我们也邀请到气象主播宣彤到现场帮我们分析。宣彤好，信怡好，大家好。好，宣彤，相信大家都非常关心这杨柳台风到底会怎么走，因为它的路径好像一直不断的改变，接下来怎么样子的影响我们呢？交给你。好，这个杨柳台风呢，它在前期的时候发展的还不错，但是呢，它在发展的过程当中一度碰壁，最主要原因就是因为它北边是太平洋高压嘛，所以呢，高层有比较强的东风，不断的把它的北边的对流云系给吹散，而当它被吹散的时候，它就往南追一点点来重建，但是呢，之后还是要往北来抬的，所以在这个过程当中，它就不断的减弱增强，减弱增强，甚至它在今天是它最难为的时候，因为它的前面是一大片区垂直风切很大的地方，都不用理它的发展，所以呢，到目前为止，它都还只是一个轻度台风的上限。但我们要跟大家说，到明天呢，它就会往南坠。往南坠的时候，这里海温高，水汽也足够，垂直风切也相对比较弱一些，所以它是有可能会变成中度台风的，甚至不是中度台风的下限，是中度台风的中间等级。所以强度不是特别弱，但是它的环流依旧是偏小的。所以提醒了，在礼拜三它登陆到台湾的时候，依旧要留意，在它台风眼墙周围会是它风和雨最强的地方。那你也看到，当它相对往南走的时候，其实这里的海水温度都是在29度，都是在30度以上，其实都比原本26.5度来的再更高很多。所以呢，这个台风才能去支撑它的强度。我们来看到欧洲的细级模式预测，其实呢，看到各个成员呢都认为它的位置相对会比较偏南一点点来做登陆。所以以目前来看呢，大概就是在南花莲到北台东这个区块登陆的机会是最高的。再来看到右上角的这一个图，什么时候它强度会减弱呢？时间就落在13号到14号，碰触到台湾之后，强度很快就减弱，从中度台风变成轻度台风，甚至出海的时候，可能就是一个最弱的轻度台风。那我们来看到各个国家气象单位给出来它的预测路径图。现在呢，蓝色的这一个是日本气象厅，绿色的是韩国气象局，橘色的是美国海军。这三个呢，认为它位置登陆地方相对比较偏北一点，大概就是在花莲以北的位置。那其他像是在中国大陆、香港，还有在台湾气象署，则认为它位置偏南，就是我刚刚说的，在南花莲到北台东的这个区块来登陆的机会是最高。那我们就要一天一天来看，它到底会怎么来影响，它什么时候会发布海上台风警报。以目前来看呢，今天不太会，但是呢，到了明天的话是有可能的。最主要的原因是因为呢，它什么时候碰触到海警线，它的暴风圈碰触到海警线的时间，依照目前来推，大概是礼拜三的凌晨3点，所以往前推24小时，大概就是在明天的凌晨3点的时候，所以明天清晨以前就很大的机会会发布海上台风警报了。当然也不排除，因为它现在的导引气流相当的强，所以它只要走得再快一些，在今天深夜可能12点、11点的时候，也有机会会发布海上台风警报。什么时候发布陆上台风警报？暴风圈碰触到台湾本岛陆地的时候，往前推18个小时，所以时间点大概也是在明天的白天，大概是明天中午之后有机会会发布陆上台风警报。但你听到发布警报，不代表它暴风圈已经覆盖到台湾上空，所以呢，礼拜二你还是可以准备，还是可以防台，还是可以防灾的，因为礼拜三台风才真的进来。而从这一个图你可以看到，在礼拜三的下午、中午的时候呢，它的中心大概就已经登陆到台湾的东半部地区，但是很快到了下半天呢，傍晚的时候，它的中心就出海了。到了礼拜四的早上，它的中心就已经来到了福建的上空，所以它是来去匆匆的台风。即便如此，还是要提醒东半部地区最先感受到风雨，其次是中南部地区，北部地区的影响相对比较小一些。心理。哦，的确有这个路径不断的南偏，刚刚可能是很多北部的观众朋友就想要知道说有没有可能再往北偏，宣统有可能吗？好，如果要以现在的状况来讲的话呢，不太可能。那只要不太可能呢，当然它就不太可能在北部地区放到台风假。讲得很直白哦，北部地区放台风假可能是全台湾几率最低的。我们要跟大家说，它什么情况下会往北？它如果往北的话，它其实减弱的速度会更快。它可能还没有碰触到台湾的时候，它就变成了一般的热带低压。
所以呢，它当然会找一个相对比较好走、往南偏一点点，可以维持它强度的一个路径。所以依照这样子的状态上来讲的话，我们来分析之后的每一天它的雨会怎么来下。我们先来看到今天的雨呢，跟这台风没有关系，今天吹的是西南风，所以在早上的时候，中南部地区沿海有迎风面的降雨，而在山区呢，午后雷阵雨，包含大台北地区也是午后雷阵雨。今天雨最多的地方在新竹的山区，来到了108毫米，所以这里发布了豪雨特报。那未来几个小时呢，在晚上的时候没有了热力作用，所以全台湾都不太会下雨，全台湾天气相对稳定，只有在迎风面地区零星雨势。礼拜二呢，一样西半部地区山区午后雷阵雨，那因为吹的是一个偏东风，所以呢中南部地区的山区可能会有比较大的雨势。到了礼拜二晚上，东北部地区的雨开始出来了，这个不是午后的热对流，这一个是台风开始靠近的时候它的一些外围水汽，所以像基隆北海岸、像宜兰、像北花莲降雨几率就会提高，晚上的时候雨就会开始下。礼拜二雨不是最多的，最多的时候是礼拜三。我们一天一天来看，礼拜三呢是受到台风本身主体的影响，礼拜四呢是受到台风外围的影响，但是还是有分一些时间，比如说礼拜三上半天中午之前，它在登陆的前后。雨风最大的地方就是在它登陆的位置，包含宜兰、包含花莲以及包含在台东。那北部地区呢，由于有雪山山脉阻挡，所以呢天气相对会比较好一些些。而当这个台风过了山之后呢，来到了台湾的西侧以及台湾海峡这一带的时候，整个西半部地区变成了迎风面，所以南台湾地区的降雨也会进一步的增多。所以依照目前来看的话，风雨最强东半部地区，其次南部地区，最少的是北部地区。那北部地区是代表完全没有雨吗？也不是，因为北部地区呢，它还是会有一些吹东风带进来稍微强一点的阵风，也会有一些间歇性的阵雨。如果风和雨要来做比较的话，风会比雨来的再大一点点。所以要提醒的是，宜花东、嘉义以南呢，会有局部大雨或者是豪雨等级以上的降雨；而在花莲、台东还有南部的山区，甚至有可能局部来到豪雨等级以上的降雨。礼拜四呢，台风远离了，水汽减弱的非常非常的快，但还有一些残存的水汽，所以部分地区还是有一些局部的雨势。而这一天开始慢慢的转吹为一个东风，礼拜五到礼拜一天气更稳定，吹东风的话，东半部地区迎风面降雨，西半部地区回归到午后雷阵雨。那礼拜四、礼拜五之后没有了台风，水汽呢减少了，代表温度又升高了，到时候高温呢又会变得很热很热。而还是要提醒，明天呢还是有发布高温资讯的，明天在大台北地区还是有机会出现36到37度以上的高温。请你。好，所以还是提醒各位观众朋友，不管有没有可能放台风假，大家一定要做好防台准备，尤其放在阳台的东西要赶快记得拿进来，否则这风太大，一吹掉下去就真的蛮危险的。那么也非常谢谢宣统到现场的分析，谢谢宣统，谢谢心怡，谢谢大家。好的，我们来看到的是台中二中在11号，也就是今天的凌晨突然停电，有200多名的住宿生，他们紧急的被安排到了体育馆休息，但是很多学生都说真的太热了，只好跑去便利商店待了一整个晚上。台中二中的学生宿舍地下电力系统在11号凌晨的时候跳电发出了声响，吓坏了不少学生，也有200名的学生呢是被紧急移到了体育馆，让他们直呼好热啊。有摆放餐桌的地方铁门深锁，还有学生说铁门很烫，一度以为是爆炸巨响。射尖叫我们就下去挤，味道一开始不是很浓啊，回去的时候比较浓。有他们说很热，因为体育馆那边嘛，就是空气流通不太好，很闷。200名的住宿生突如其来被紧急安排到体育馆休息，但对学生而言，体育馆通风不佳，真地热到跑去附近的便利商店买凉的喝，甚至有人干脆跑去早餐店想要吃早餐，可是太早了，没有开，就直接跑到附近的便利商店，就直接坐在那边待一个晚上，就全家。全家就是家，对。校方也紧急发通知，电力系统故障，无法正常供电。11号暑期辅导以及重补修课程先暂停1天。说就是我已经到学校这样。我也是今天早上知道，我原本也要上那个舒服，准备搭公车那一刻就知道讯息，就是还好没有搭公车。学校宿舍电力系统突掉电，疑似是小动物酿祸。目前还没有这方面的证据，机电人员还在了解当中。那我们的发电机跟断裂都第一时间做启动的，包括校车也在第一时间再把学生送回去了。校方强调，故障原因上无法完全排除，基于安全之考量，12号再停课1天，持续检修电力系统。TVBS 新闻台李明轩台中报道。
虽然台风快来，但是今天温度真的非常的高哦，很多人都觉得现在夏天是不是越来越热了呢？其实绿色和平他们有调查，在近10年的7月都持续的出现了极端高温的现象，其中在台湾排名第1的就是台南市了，这里热伤害风险的时数高达了922个小时，等于是整个暑假都无法在外安心的游玩。小朋友借由可抓可踏的石头爬上去溜滑梯，溜得好开心；或是去玩有网绳的攀爬架。公园里的这些设施可以训练儿童肢体协调和抓握能力，在户外的游戏也能帮助他们得到更多本体觉和前庭觉的刺激，让大脑发展和神经系统会变得更稳定和平衡。这个公园的游戏区有大树遮荫，比较凉，但有些公园是根本没有。而现在夏天一年比一年热，让小朋友的户外活动也受限。本来如果说中午放学啊，可以好好的玩个2-3个小时，可是现在可能会必须到4-5点之后的游戏场才是稍微可以比较舒适一点。我们担忧的就是孩子的户外游戏时间减少，那其实相对的，我们可能会用很多的室内活动来替代。那第一个就是孩子的肢体发展可能会就是受到限制。这种松散素材呢，就是说松树皮，那有一些也会用小砾石或沙子。家长林小姐说，松树皮组成的铺面其实防摔效果和塑胶铺面差不多，但降温散热差很大。游戏空间的遮荫是非常重要的。那特工盟其实有经过实测，在一样的环境、时间的条件之下，有遮荫跟没有遮荫是可以相差30度的这个表面的温度。那再来就是我们希望在孩子防摔的这个铺面上呢，可以尽量挑选像现在这个公园的这种自然的铺面。我们也希望呢，就是公园可以多增加戏水的设施，就是像我们其实也就是到国外。像是澳洲啊等等的地方，或者是新加坡，其实也都是非常炎热的国家。他们夏天的高温也是跟台湾不相上下，但他们就会建造非常多的清水公园，空间有水会更凉爽。还我特色公园行动联盟还希望更多遮蔽物，像是有天然的树木，在公园的游戏区，让儿童在夏天能待得下去。而其实台湾这些年来都持续出现极端高温现象。根据绿色和平的调查，我们发现在过去40年间，8个主要的县市在热伤害的风险时数增加了213个小时。我们发现说有3个城市是比较高的热伤害的城市，分别是我们的台南、高雄以及台北。那他们在2023年的时候，平均都有1年就超过了800个小时。那尤其是台南，它在2023年1年就超过了922个小时，相当于是一整个暑假还是都很难好好出去玩。整个地球都热爆，2025年欧洲不少城市面临到气温上升摄氏4度的热浪，使得数千名弱势族群面临致命风险。欧盟气候监测机构之前就表示，这是西欧有史以来最热的6月。另外，根据绿色和平采用中研院的产业气候变迁风险评估研究计划平台，模拟的全球升温2度C 和4度C 2种情境。研究进一步推估，如果不积极减碳，在全球升温4度C 的状况下，到2100年间，热伤害风险时数将从780小时增加到1193小时，超过半个夏天都暴露在热伤害风险中。全球暖化现在非常严重，世界各国原本定的将地球升温控制在2度以下，现在已经越来越危险。有科学家就认为，几乎已是不可能。这种极端天气包含什么？原本你也想说，那就是温度，对，高温。可是高温年代的，因为温度里面会影响到湿度，会影响到水汽，所以它也会影响到我们的对流，所以它会面对到的就是我们的台风的强度。那我们降雨的强度，也就是说，将来我们的洪涝这个地方会增加很多，大雨的几率也会增加的非常多。可是另外一个方面，因为你的水汽非常有限，那既然我把它用在了很多的降水，那就其他地方就会产生了干旱，所以你会看到洪水跟干旱同时并存。干旱、强降雨、淹水、致灾性的气候问题恐怕越来越多。世界各国若不好好积极节能减碳，粮食问题、森林野火等等，人类的生存环境将备受威胁。TVBS 新闻张正安、郑胜维、王一杰台北报道。
那我们来看到台北士林的警方已经连续2天逮捕了马来西亚籍的车手，而且为了要防止车手被逮捕的时候上游在远端删除证据，所以只要一逮捕，警察就会要求车手交出手机，立刻开飞行模式。结果却意外发现，诈骗集团的面证手法竟然是从手机里面的内建设定。警方小跑步冲上前，把人压制在地。警察，不要动！手机，手机！这景象几乎天天上演，车手怎么抓都抓不完，永无止境。日前，台北市士林警方分析，车手常在下午2、3点现身，主动到捷运站巡守，结果连续2天逮捕马来西亚籍车手。你是哪里人？马来西亚啊？你怎么会有台湾的卡？趁警方在喊支援，还继续打字回报上游，马上先抢过手机。你是车手是不是？我又看到你用那个了 Telegram。故意挑选在捷运站附近的银行或超商提领赃款，虽然人抓到了，至今被害人还不知自己被诈骗。只是远警抓到人，第一件事就是要避免他们灭证。我操作一下可以吗？可以啊。好，那你就车手啊。不是你们干嘛？密码多少？警察。尽可能在最快时间内保存证据，但往往一拿到手机，讯息全空了。原来诈骗集团是靠这招。先在手机里设定关闭飞行模式，如此一来，就算要开也会自动跳掉。诈骗集团只要发现车手被抓，就会马上远端删除讯息，躲避查缉。其实应该是争取时间啦，因为就是警方拿到他可能要第一个，他需要争取时间去破解你的账号进去系统面，然后去捞你的，例如像是举例像 Telegram 或是你的简讯的记录。那因为避免就是诈骗集团可能从远端删除这个你的账号，那当然，如果远端删除账号是一定有些远端同步的是可以的，但是如果你今天他把网络断掉，第一时间断掉的话，那你里面的资料会保留。所以诈团耍小聪明，躲在键盘后面操控犯案，远警也能用尽各种方式阻断、屏蔽讯息，让嫌犯身份曝光。TVB 新闻蔡明轩身份台北参谋道。好，我们刚刚看到，警方一抓到车手，第一时间就会把对方的手机拿来开飞行模式。但如果遇到对方不配合，或者是故意拖延时间呢？事实上，警方还有一种秘密武器，叫做法拉第带。这种带子呢，是属于金属的材质，可以有效的阻隔电磁波，直接阻断手机的讯号。抓车手除了要赶紧把对方的手机开启飞行模式之外，现在还多了一个新法宝，就是这个法拉第带。只要把手机丢进去，就可以阻断讯号。实在太神奇，一个带子就能阻隔网络讯号，首度曝光法拉第带该怎么使用。这个黑色带子是金属材质，手机丢进去，网路就会开始降速，就是为了防止车手像这样不配合。手机拿出来，手机拿出来，快点！为了保留手机内的证据，警方如果无法赶紧开启飞行模式，就会使用这个黑色带子。可以看到，手机从讯号满格过了几秒后，荧幕显示变成无讯号。法拉第带可以有效防止电磁波穿透，在第一时间不让幕后首脑删除记录。它是一个带子，它只是说用我们一般现在可以使用的一些比较所谓的可柔性的一种软质的金属做了一个金属带。那这个金属带呢，就好像我们的这个微波炉表面的那个金属网的这个格栅是一样的。电磁波碰到这个金属格栅之后呢，它是无法穿透，或者它穿透的效果会变得很差。法拉第带成本低，网络上也都买得到，会成为警方抓车手的得力助手。不过有时候抓人太紧急，也会拔掉 SIM 卡。多种方法就是为了要抢下那几秒，不让幕后主使者有机可逃。TVBS 新闻高嘴王祥新北采访报道。好，现在店员难道真的这么不好做吗？在台南市大同路上有一间咸酥鸡店，日前有店员向客人询问了3次要不要加辣，结果没想到却遭到客人抱怨说员工态度不好，还大声的回呛。经过了解，是因为客人当时戴着耳机，加上员工的工作区比较吵杂，所以当时员工才会多问几次。不过当时业者帮员工说话，最后又跟客人吵成了一团。做了餐点，店家继续帮下位客人服务，没想到状况就发生了。这样就好了吗？要辣吗？要辣吗？要辣吗？我说不要，我刚说不要1次了吧。突
突然冒出一句“我说不用”，一度让员工吓傻。这时，在里头的老板也看不下去，加入战局。是他先凶我的，人家这么问你，他说都没听到问你不行吗？那你凶我干嘛？我谁凶你？怎么凶你？你们服务业这样子凶我，不好意思，我们是餐饮业，不是服务业。有跟你收服务费吗？要娜妈被问3次，引发冲突的地点就在台南市区的大同路上。业者事后也觉得委屈，把影片 po 网，反问错了吗？他班 OK 的啦，人家问你要不要加辣，你就告诉他好了，人家搞不好真的是没有听到。我又买过啊，觉得他们怎么样？我觉得还行啊，服务态度也都挺好的。如果说你态度不好的话，店家也不是圣人，他也肯定态度不会太好。店家一开始态度有没有不好，外界见仁见智，但当事员工也还原当时状况。当时小姐是有戴着耳机啦，现场有烟机那些，然后手头也有工作，所以就也没有见到客人有做回复，所以才会问他3次，所以就不开心了这样。但是当时是真的都没有听到他讲话。虽然最后冲突没有扩大，但老板跳出来帮忙说话，还是让员工觉得窝心。至于谁对谁错，就让外界自己评断。TVBS 新闻吴少龙、何以信台南报道。大家还记得吗？在今年4月的时候，在高雄的鼓山区爆发了日式饭团店跟房东的租屋纠纷。原本认为这事件好不容易已经落幕了，但是业者也另起炉灶。不过这饭团店的老板娘最近呢，却又在网络感慨的发文，发表说防止遇到二房东的4点攻略。一问之下才知道，原来是房东最近又传讯息要讨更换床垫的费用，也让他们相当的傻眼。非常好吃，有很多口味。好不容易摆脱租屋纠纷，通口先生另起炉灶，一样亲自在台前举牌招揽生意，没想到状况还是接连发生。我觉得好像已经解决了，为什么会突然又有这样子的事情？原来几天前，通口太太突然在网络发文，还发表了租屋攻略，除了提醒民众注意，有些房东会假借自己要做生意，突然不租了，没效就会开始调涨房租，如果涨租不成，甚至会有种种骚扰或砸店，为的就是要逼迫提前解约，除了不想还押金，还要让租客付违约金，尤其半个月后突然被要求得付修缮或家具更新的费用，简直是遇到诈骗集团。我是请房东来跟我们一起做点交，房间他就只有讲到1点嘛，那1点写下来，然后合意解约这样子，他就用赖恐吓我，他就说你如果不那个的话，我就是要公诸于世。实际询问房东，但不管是按电铃还是打电话，都无法顺利联系，只看到一片新的门板放在住家1楼，但根据其他律师表示，床垫在租屋过程应该是属于正常损耗的物品，很难向房客求偿。如果房客对于床垫或提供的家具自然使用而产生的自然耗损，房东不能要求房客赔偿。当然，如果房客所使用的方法异于常情，比如说有人为去破坏，这些所造成的损害，房客当然必须要依法赔偿。尤其双方已经完成点交，而且间隔半个月后，除非合约内容有但书，否则求偿难度更高。但由于日式饭团离开后，目前已经规划2处新的营业地点。未来相关争议将由律师全权负责，不想再跟房东有任何牵扯。TVBS 新闻徐继宏、方志成、何以信高雄报道。好，刚刚讲到这个客人跟店员之间的纠纷，就很多观众朋友在讨论，先前有民众去超商买酒，只因为店员没有把酒装在塑胶袋里面，这名客人就直接在柜台把酒瓶给打碎。而事实上，现在还有后续，这名36岁的蒋姓女子，她事发之后还打电话给店员的主管理论，甚至用自己的手机录下，PO 到社群网站上面说这才是真相。事后遭到了网友挞伐，警方表示。蒋姓女子说，当天不是故意的，会摔酒瓶，只是因为手滑。等一下，我怕他投诉我说，怎么样，我故意的。这个店员就是不会帮任何人装便利店的东西就对了。8月10号凌晨，超商喷酒姐蒋姓女子砸完酒瓶，打给店员的主管，还一边拿手机录下对话。你觉得作为服务业，他这样子 OK 吗？严格说，我们不算服务业啦。好，你都可以这么说，那么我以后装。根据行政院主计总处修订的行业标准分类，人家连锁便利商店是独立一个行业别，但不管是什么行业，都不该受到不合理的对待。
我有点没办法接受，实在是不好意思。我有录影跟录音。如果说这一次没问题的话，下次要告我的话，我有录影存证，我还有我们家的管理人员，我都带过来了。带的社区管理员来助阵，但整场几乎都是蒋姓女子一个人在讲话。事情爆发后，她还将自录的影片 PO 到社群，还说这才是真相。店员说没有装袋子的服务，所以才气炸。虽然秒删文，但早就被截下存证。喷酒姐 PO 完的影片还 PO 了一大串文，反控超商弟弟摆烂，明明不忙也不帮忙装袋，已经很多次跟他说话又不理，觉得自己被针对。PO 完之后又删文，但他不 PO 没事，一 PO 遭到网友肉搜。哎呦，他才几岁的小孩，18岁，一个弟弟，他叫我们自己装，也不要跟他计较，基本礼貌要有。警方补充，蒋姓女子36岁，持有台湾身份证，职业是美容师，到案制作笔录，辩称当天不是故意的，是手滑了。真的不知道该说什么了。我知道喝太多会断片失忆，但不晓得原来还会失手砸酒瓶、摇晃啤酒罐、喷店员，还能打电话投诉、录影存证。以上行为根据蒋姓女子的说法，只要一个手滑都能够完成。这个店员就是不会帮任何人装便利店的东西，就对了啦。TV 全张卷鲁维新台中报道。另外，我们来看到新北市有一名男子，他已经连续4次违反了保护令，现在遭到法院收押。这名48岁的杨姓男子曾经持刀砍伤前女友，而尽管对方申请了保护令，但是他日前又再度到了女生工作的地点亮刀恐吓。警方到场之前，这名男子把刀子给收起来。远警在抄录资料之后，还主动跟在男子后头，就在他违规的时候把人给拦下来，果然就看见了他的刀子已经捅破了包包，露在外面。电车停在路边，载客离开，只见路旁站了穿着背心的男子跟一名女子，两人当街起口角，其中男生还不断比手画脚，情绪相当激动。从另外一个角度看，双方讲没几句话，背心男走到路边蹲低，再次站起身时，手里竟然握着一把刀。原来他们两人是前男女朋友。几分钟前，男生看到前女友跟其他人在骑楼搂搂抱抱，靠得太近，有亲密的举动，一气之下竟然亮出水果刀恐吓。事发在新北市永和一间卡拉 OK 附近，原来女生是店里的员工，当时送客人离开，却被前男友目睹这一幕。而警方第一时间到场前，这名48岁的杨姓男子赶紧把刀收起来。远警虽然抄登资料让双方离开，但觉得他不太对劲，在他骑车时跟在后头。眼看他违规，赶紧把人拦下，不过却发现了一把西瓜刀，竟然是捅破了他的随身带，露在外头。根据了解，这名男子的攻击行为早就不是第一次，而女生呢也已经申请了保护令，结果他再一次来到对方工作的地点，已经是第4次违反。实际来到这附近的卡拉 OK 店，业者低调表示都没有听说类似的情况。警方当下到场，女子疑似害怕，没说对方亮刀，只是都申请了保护令，真的有用吗？对方4次的违反，甚至曾经砍伤对方。这回远警不只是抄写资料，确认男子又去找前女友的麻烦，搜集相关事证，也成功说服法院裁定收押。TVB 新闻前江曼新闻报道。好的，我们来看到的是中国和菲律宾两个国家在南海的火药味再起。大陆的海警船还有海军舰艇原本打算2艘船要靠着高速夹击驱离菲律宾的巡逻舰，就没想到下一秒大陆2艘自己的船却对撞，而其中大陆的海警船船首受损非常的严重，一度失去了航行的能力。而对此呢，大陆海警局就回应了，强调他们是依法驱离菲律宾的船只，坚决的捍卫领土。大陆海警船直开来，下秒左边突然冲出一艘更大型的解放军海军军舰，两船剧烈碰撞，瞬间水花四溅。菲律宾释出4段冲突画面，地点就在南海黄岩岛争议海域。大陆海警3104号舰艇和海军桂林号导弹驱逐舰一左一右高速逼近菲律宾巡逻艇，期间发射水炮攻击。正当2艘舰艇准备包抄夹击时，砰一声，自己人撞上自己人。这一撞，大陆海警船船首严重受损，失去航行能力。Board, should you need any assistance, we are willing to provide assistance. 菲律宾海岸防卫队表示，他们当时立即提供紧急协助，包括救起落水人员，还替受伤的大陆海警进行救治。And they're just doing their duty, they're performing their mission, defend the Philippines. Yun lang naman ang ginagawa nila. And we will not stop doing it.
We will not stop doing it. We will stop doing it when the threats stop. 中菲南海紧张局势持续升温，菲律宾总统小马可仕强调不想要战争，但面对外来威胁绝不退缩，矛头直指中国大陆。而大陆海上冲突还不止这一起，日美共同社披露，2024年7月4号清晨，日本护卫舰凌月号在浙江外海监视解放军军演，但大陆发现凌月舰朝领海逼近後，先後發射2發炮彈，警告驅離。當時凌月號喺中國領海內航行大約20分鐘。原因係日方操作航海圖失誤，未能夠及時切換公海同領海範圍。雖然沒有造成損害，但消息人士坦言，當時氣氛緊繃，差點就擦槍走火。TBS 新聞葉仲蔡一傑綜合報道。美國總統川普，他因為現在不滿華府的治安不佳，所以宣布了一個奪回首都的計劃。不僅要派國民兵進駐華府維安，甚至還說要把所有的遊民通通都趕走。而且 CNN 電視台也發現，川普悄悄地把奧巴馬還有布希父子的總統肖像換到白宮的樓梯間相對冷門的位置。美國總統川普的車隊周日清晨離開華府，前往高爾夫球場打小白球，放鬆過週末。最近白宮外牆正在進行清潔作業，川普離開前站在窗邊比手畫腳，盯着清潔進度，不只要白宮煥然一新，也將動手清理整個華府地區。川普社群拋出4張照片，都是流浪漢在首都華府路邊紮營聚集，還大喇躺在樓梯上，或是造成路邊髒亂的景象。川普預告，美東時間8月11日上午10點將召開華府犯罪記者會，要求遊民離開首都，會提供住宿安置。至於罪犯們，直接抓去關，並強調不會再有好好先生宣誓要奪回首都，也正準備部署上百名國民警衛隊士兵進駐華盛頓特區。He also talked me out of wearing a tan suit, by the way. 美國的前總統們肖像都會掛在白宮入口處。現在 CNN 發現，奧巴馬、小布希、老布希3位前總統肖像被川普移到隱蔽的樓梯間，訪客已經看不到。另外，讓川普點名下台的 Intel 執行長陳立武將赴白宮親自向川普解釋他的經歷背景，盼能贏得川普信任與喜歡。TVB 新聞綜合報道。台南安南區的宮廟日前舉辦了睽違8年的平安夜，有69尾的金鲳一字排開。整排木炭再把一只只的金鲳魚用鐵叉串起來，魚身畫上2刀幫助入味，一字排開，看起來十分壯觀。而這全都是出自於他。弄種行69隻，愛用檸檬醬哦。開較袂錯，這版的這幾檔啊？60檔啊！一整隻金鲳魚上桌，炭香馬上撲鼻而來。不止這道，還有整隻肉質 Q 彈的龍蝦，利用一整隻雞熬煮的雞湯。特別的是，還有放入整隻鱉烹煮。光是料理烤魚就特別講究。一般常見的白鲳適合乾煎、清蒸，而且價格較貴，每台斤600到800元。要做燒烤就會選擇金鲳魚，每台斤450元。有限的預算內 ，CP 值相對比較高。不是紅沙哦，伊的肉較甜較好行。宴席的東西哈，一般都不會吃到這麼好吃的東西啊。會讓你印象深刻。第一道的烤魚，烤魚，因為我昨天就離開一下子回來剩魚頭。連魚尾都沒有看到。這是台南安南區12店南天宮9號晚上的平安宴，豪邁的料理讓信眾們都大快朵頤。今年碰上雙閏月，睽違8年才再次舉辦平安宴，開放每位信眾以700元價格報名參加，一桌7000元，宴請138桌，共花費近100萬元祝壽神明生日。菜色料理中最特別講究的，當屬這道炭烤金鲳魚，讓很多人留下深刻印象。我們辦的是辦7000。有較好，阮有較要求要較好誒，要互因自由發揮。阮有因為130-8道，所以阮有聘請2個，我人攏長期配合的總鋪師，即阮攏配合幾60檔啊，攏在地。南部地區常見流水席，每個總鋪師都有自己的特色料理。這次選用整隻魚、龍蝦現場炭烤料理，再次讓人見識到南部人的氣派。TVBS 新聞中宣盧品浩台南報道。超商的食物很便利，现在已经成为很多上班族的首选，现在也走向了高品质即食的升级路线。
中午时间一到，大批上班族涌入超商，许多人都会站在鲜食区前面东挑西选，准备当作午餐填饱肚子。这也显示超商的鲜食越来越受到许多民众喜爱。中午有时候不知道买什么，然后又觉得时间不够，比较方便的话，我就会跑到超商来买便当。对，然后它的选择也蛮多的，也有变化。货架上产品琳琅满目，光是便当就有10几种，三明治也有一整排可供挑选。只见店员动作忙个不停，一箱一箱的补货，而且可以发现超商的餐食持续进化，有跟 KOL 联名，有跟饭店大玩创意的，光是外包装就很吸引人。要借由跨界合作，带动整体业绩稳健成长。看准即时用餐的强劲需求，超商龙头今年的鲜食营收将挑战500亿元大关。近年来有观察到，就是民众的外食成本逐渐提高，那其实超商提供相对划算的一个商品的选择。那像是我们在掌握健康趋势、低卡路里的料理，也推出 Simple Fit 的系列。我们超商持续透过差异化跟创新口味的商品来深耕鲜食的经营。那近年来均有双位数的成长。简单加热一下，马上就可以食用。热腾腾的蒸汽迎面而来，还有大块的排骨肉片，看起来相当诱人。而这款正是热销的代表性产品——铁路便当，去年就热销超过1000万个，甚至超越台铁的年销量900万个，可见已经超车台铁，坐稳了铁路便当的霸主地位。其实鲜食系列不只局限在便当或是三明治，像是这种自助热食区，销售成绩也很亮眼，像是蒸玉米、茶叶蛋以及卤味关东煮等系列也很受到欢迎。而这4大的明星热食呢，去年就突破超过了50亿元业绩。把白白嫩嫩的鸡蛋丢进卤锅里泡澡，这些卤得香喷喷的茶叶蛋，尽管单价不高，但靠着薄利多销，成为每家超商的赚钱小金鸡。超商2哥的鲜食也持续进化，像是关东煮走南洋的酸辣风味，还有现烤点心柜内有葡式千层蛋挞，各项炸烤物及特色美食吸引民众好奇购买。就没有看过，然后就蛮新奇的，想要买看看。另外，也联名 KOL 和金门酒厂推出期间限定美食，出现不少单个品项卖破1亿元的佳绩。而针对流行趋势开发，搭配下午茶折扣的甜点区，近3年业绩都连续成长2成以上。整体的饭鲜食业绩去年已突破300亿元大关，目标今年再成长1成。但近年来呢，鲜食已经成为便利商店的稀客的关键化的一个差异性哦。鲜食的业绩占比啊，也从10年前的1成，到现在已经稳定的超过在3成以上。我们也观察到呢，消费者近年其实非常的在意就是健康饮食的趋势，所以我们在2019年呢也推出我们的健康志向的饮食的系列哦，像是我们就针对喜欢运动的消费者，我们推出了像是美式鸡丁这样的高蛋白质的补充的商品。那另外对于需要一些高纤维质的比较熟龄族群呢，我们也推出多谷面包。那我们去年健康志向的鲜食系列啊，去年推出也产生了超过10亿的这样的业绩。超商鲜食版图持续扩大，对比2024年全台餐饮营业额1兆378亿元，超商鲜食的规模已相当占尽1成份额。以4大超商的行销策略来看 ，Seven 由跨界联名、当季食材、创新结构满足消费者需求。TVBS 新闻直播回到 YouTube 频道了，提醒您每周1到周5的晚间7点到9点，由新化主播为各位新闻划重点，记得一定要来参加直播。